11月3日晚，电影《金蝉脱壳》引进发行方盛世影业在上海举行该片的超前点映。中国梦之声人气选手李湘湘、许明明、罗希杰和大威以及沪上名嘴潘涛、林海等亮相了当晚的点映红毯仪式。电影《金蝉脱壳》是由好莱坞动作巨星希尔维斯特·史泰龙和阿诺·施瓦辛格首度联袂主演的越狱题材动作大片。自10月中旬起，该片在亚洲、北美相继上映后，成为多个国家和地区的周票房冠军。当天到场的嘉宾都对该片给予了很高的期待。其实没有这个活动，我也会自己花钱买票来看我们的《金蝉脱壳》。因为我，但其实男生大家都知道嘛，这样的动作片，这样的有肌肉，然后有大场面，有火爆的大制作，我相信都是很多年轻人、很多男生比较喜欢的这样类型的电影。今天两个主角是都喜欢的，特别特别喜欢，然后是他们身上这一块一块的肌肉。我希望现场的，我觉得现场很多男人跟女人都比较喜欢他们的身材，还有我最近也在健身。据悉，电影《金蝉脱壳》将于11月4日起登陆全国各大院线。